民众党他就是一个活生生的后宫甄嬛传了。你看，就是从高虹安斗蔡碧如，然后黄珊珊现在斗蔡碧如，还没有加上太后跟皇后都还没有进来哦。太后是柯妈妈，然后皇后是陈佩琪，他就是一个后宫甄嬛传，没有你们讲的什么党的发展什么。那黄国昌会变果郡王吗？未来实际掌控国会的绝对是黄珊珊。那柯文哲剩什么？柯文哲他会担心没舞台，所以他这时候一定要把蔡碧如抓回来，叫他去制衡双黄。那我也赞同刚刚吴峥讲，蔡碧如其实表面上是在酸柯文哲说面子没人拿，但事实上他实际要批判的就是去阻挡蓝白合的黄珊珊。不算蔡碧如对这个柯文哲有点小情绪，但没关系，因为就跟甄嬛出宫去甘露寺的时候一样，也对皇上很不满。哇，你好了解哦。后来也是熹妃回宫，我是这个甄嬛粉。其实以前我们就在讲说啊，在议会就讲说柯文哲这种手法很像在练蛊，有没有？就是各种的这些各种毒蛇猛兽，把它放在一起，反正你们就互咬，咬出来最强的就好，那我就用你。其实现在柯文哲只是把这套手法搬到现在已经成长到更大的民众党，跟民众党在立法院的其次，所以未来一定是这样的趋势还会越演越烈。所以呢，就像之前我们在讨论去年他讨论民众党的问题的时候，很多人说民众党里面的纪律问题是不是党纪不彰啊？什么很多这个黑金赌赌的哦，通通这个背景通都进来了。那柯文哲当时也是恍然大悟啊，原来有这个问题。没关系，我们成立一个外部的纪律委员，请会计事务之事务所来帮我们督导风纪，这样问题就会解决了。那至于后来到底有没有成立这个事情呢？其实也不太重要。就在今天，其实这个要说要成立民调中心，其实是一样逻辑嘛，好吗？现在大家都说我们这个内参民调不准啊，不是说第二名，不是说作恶忘一，怎么现在不准？好吧，那一定是负责处理民调人没有做好，我们现在弄个新的啊，以后就会这个风调雨顺，这是阿北的逻辑嘛？那问题是说，其实根本不用搞那么复杂啊，因为讲个最简单的，美丽岛准不准嘛？选前现在美丽岛这个摊牌了，开牌说到选前封关以后一路的民调，其实到最后一波都是准的啊。你如果说民调不准，根本不用成立新单位啊，就找吴子嘉来做民调就好了。对，下次大选就请吴子嘉、美丽岛帮我们多做几份啊，这样就准了。哪有什么要成立民调中心的问题？所以从头到尾只是柯文哲到底想要看到什么样的民调嘛，对不对？因为所谓上行下效嘛，今天阿北想要看到我是第二名，我作恶忘一，好，我们义无反顾拼一次，一定会赢的民调。那这个党里面大家就会做出来，不管是你今年去去年去找什么求真啊趋势，大家就做到你满意为止。那未来也是一样嘛，你阿北到底是想要看真的民调，还是想要看开心的民调？就像我们那个大家有时候那个年轻人骑那个摩托车，骑新车喜欢那飙很快，所以你知道有些车他就会调那个快乐表，有没有？对，这个可能骑70变到90，我觉得哇，我很猛啊，对嘛？如果你想要看快乐民调，那未来还是会有很多快乐的民调。所以讲回来啊，刚刚这个有讲到说民众党接下来是这个包含蔡碧如在开炮，包含很多其他人在开炮。我跟大家讲，未来民众党的内斗还会更严重哦。真的？为什么？因为大家看最近开炮哪两只大炮在开，一个叫蔡碧如嘛，一个叫谢立功嘛，有没有？这两个人他们是什么意思？其实他们是一个鼻孔出气的。为什么？因为蔡碧如讲说我在这个台中啊，这个硬柯文哲脸的面子都发不出去。又特别讲到说柯文哲现在走不出败选的阴霾，还在否定期，还在拒绝承认，阿北还在崩溃。那其实为什么蔡碧如要这样讲？好像看起来乍看之下好像是顶撞阿北，好像是在呛柯。我跟大家讲，其实不是，这个就是民众党现在在上演这个中国传统宫廷政治最经典的一个戏码，叫做清君侧。因为皇帝不会错，皇帝有错的人一定是身边的人有错，身边有佞臣昏庸无道，蒙蔽了皇上的双眼，我们就要把皇帝身边人清掉。其实蔡碧如现在就这个意思嘛。那其实你看另外一个谢立功，今天更直接，谢立功直接点名说，黄珊珊你现在是不是还有亲民党的党籍？你的这个你到底你忠诚你效忠的对象是民众党还是亲民党？哇，讲这么直接，没差那个尚方宝剑要拔出来，叮！我现在就要这个，我现在就要清理门风，只差没有到这样了。那今天民众党最后也回一个嘛，说没有啦，我们民众党本来就是容许双重党籍，所以他没错，这件事也是事实。但是你看，所以很明显嘛，谢立功如果真的要针对党籍问题，他要去问柯文哲啊，为什么阿北柯文哲你当时要说民众党是柔性政党，容许双重党籍？没有，他是说黄珊珊怎么不忠心？都当到部分区立委了，还有亲民党党籍啊？到底帮谁说话？很明显，这就是权力斗争嘛。所以现在包含谢立功、包含蔡碧如，其实现在都回头过来剑指
黄珊珊以及接下来民众党这些新任的不分区立委，我觉得你们男生哦、喔、真的是不太懂女生哦、喔，就是不是党，不是党，这一定的，是后宫甄嬛传。我们接受，我们接受，我们接受你的批评。不敢说，因为是是理解并且承认。就民众党，它就是一个活生生的后宫甄嬛传了。你看，就是从高虹安斗蔡碧如，然后黄珊珊现在斗蔡碧如，然后再来是什么陈自然，就是。你看，还没有，我还没有加上太后跟皇后都还没有进来、喔、哦。太后是柯妈妈，然后皇后是陈佩琪，她、嗯、就是一个后宫甄嬛传，没有你们讲的什么党的发展什么的。那黄国昌会变果郡王吗？哎、欸，你有看哎、欸？对吧、啊？什么清君侧？你这个太难了，就是后宫甄嬛传。你把这个有跟上，你把这个党当做后宫甄嬛传来看就对了。哎、欸，这样比喻好像有点道理、啊。对，然后对、嗯，然后那个柯文哲他就是要叫蔡碧如回来，就是一个血滴子，就是血滴子回来要治。制衡双簧，他就是这样嘛。嗯、其实简单来讲就是这样、嗯。其实我觉得不外就不用去挑拨蔡碧如跟柯文哲的关系，因为蔡碧如是跟着他从这个急诊室的主治医师一路到了地下四层、嗯哦，对，到地下室，他们的那个关系不是外人是可以挑拨的、嗯。那说实在的，当然中间蔡碧如对柯文哲多少是有一些不满，这个确实也没错。包括比如说论文案，他觉得柯文哲没有挺他，然后让他辞去了这个不分区的立委。但事实上，不管是去台中或是怎么样，反正柯文哲叫他去哪，他就是会忠心耿耿、嗯。那现在看起来。柯文哲就无法忍受双簧做大，因为一个黄国昌声量大，那那个那个黄珊珊就是立法院不分区八席当中至少有四五席都是黄珊珊人嘛，所以未来实际掌控国会的绝对是黄珊珊。那柯文哲剩什么？柯文哲他会担心没舞台，所以他这时候一定要把蔡碧如抓回来，叫他去制衡双簧。那我也赞同刚刚吴峥讲，蔡碧如其实表面上是在酸柯文哲说面子没人拿、啊，但事实上他实际要批判的就是去阻挡蓝白合的黄。珊珊嘛，再加上当时谢立功跟他，谢立功跟蔡碧如，其实他们两个就是鸽派的主要的代表，所以谢立功现在在外围一直攻击黄珊珊，蔡碧如在党内开始制衡黄珊珊，所以我认为啦，黄珊珊未来其实他在里面的未来的日子，党内的一个斗争就是《甄嬛传》的一个开始啦。那我最后要讲的是说，其实柯文哲你说要把民调再调回来，那很无聊嘛，你就是把外部的求真民调，然后就再把它调回来变成内部的民调，这有意思吗？对不对？你党内民调，你只是把外部的求真民调最后再拿出来看，变成我党内的内参，那不是一样吗？所以我会觉得说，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但是你就可以讲说他确实可以点出问题，但是他是欠缺解决问题的能力。来，吴峥，我觉得这个小玉姐讲的这个没错，就是就算蔡碧如对这个柯文哲有点小情绪，但没关系，因为就跟甄嬛出宫去甘露寺的时候一样，也对皇上很不满。哇，你好了解、哦。后来也是熹妃回宫，我是这个甄嬛粉。我只看几遍啊。所以好，不是，所以重点他明天开始没有这个时间了，他已经是问部主任了。所以重点是说，其实。为什么现在柯文哲要让蔡碧如回来，可能甚至是要用主席指定的中央委员，因为这是他自己乐于见到的方向了。其实刚刚 Grace 已经有讲到，我相信这 Grace 是最懂，就是柯文哲他非常喜欢运用所谓的这些权术、好治术，他很喜欢看这些皇帝的故事啦，甚至其实这个手法就很像早年，例如说国民党来台湾啊、这个当蒋家在培养扶植地方派系的时候，他一个地方一定不会只养一个派系，会养两到三个，就让派系之间互咬。然后让他在最后稳居这一个唯一独尊的位置，因为我有权力去选我这时候要拉谁，谁已经太嚣张了，把他压下去一样，透过另外一个手来打他。柯文哲现在应该说他早年在北市府其实就是信奉这套哲学，让里面的官员互斗，所以早年他还在当这个北市府的不北市的局长的时候，其实有所谓什么十楼帮嘛，就是比较能去这个市长室的，就是核心的、其他就算你当到局长，如果你不能到常常到十楼，那也是外围。所以其实以前我们就在讲说啊，在议会就讲说柯文哲这种手法很像在练蛊，有没有？就是各种的这些各种毒蛇猛兽，它放在一起，反正你们就互咬，咬出来最强的就好，那我就用你。其实现在柯文哲只是把这套手法搬到现在已经成长到更大的民众党，跟民众党在立法院的席次，所以未来一定是这样的趋势还会越演越烈。